重，还是有点肝火吧？是不是还是有点压力啊？我自己说说我感觉你说，就是干活哈，比如说忙活点的，喘。胸有点疼，一咳痰吧带黄的，就是有热炎症，是不还有点胸闷啊？就是这儿就觉得有点像疼似的，好像疼就是累着。反正你注意一点，别太累了，你本身也不应该太劳累。我想跟你探讨探讨，在我说他们说的，就像我这个就是不是白眼真女球，我知道。说血液有病是吗？他如果讲血就是血瘀，你血有啥病啊？没有，你不用太担心。所以你也别瞎想，瞎想你就睡眠也不好了，身体也不舒服了，你就总想这就淤了，淤完之后就堵了，堵了之后有可能心脏病了，但是很长时间的事，那你也把情绪调好，这些事可能就不能出现，所以你就别乱想，对吧？我还是相信你，我虽然那边他要给我有药啥的，又要我在那住没有那么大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我希望还是寄托你在这儿那啥哈，这说实话，我年前我感冒了，要不掉就能服用完了，我早就过来了。这不就缓解一段。我这里面其实前段时间也给你加药，后期再看看怎么